Hello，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天天没事干的老张。哎呀，在这个关键时期出了点岔子，到具体是什么岔子呢？听我给大家说一下。就是昨天，然后老婆在这里教孩子写作业，然后我起床以后，我说弄点饺子吧，因为她前天说吃饺子，然后昨天弄点饺子，我说去给她和点面，弄点饺子馅儿。然后起来以后到厨房那边一看，呀，饺子已经弄好了。但是弄好以后，我说我把面给再叠一下吧，让面更筋道一点。然后他不用我又把那个胡萝卜，他擦的胡萝卜他已经给弄好了，我又给他切了一下，切得更碎一点。然后也不行，也挨吵了，也挨训了。哎呀，这女的。到最后，他说，我说让我弄吧，让我包饺子吧，他不让，他自己弄吧，他让我把那个面给弄到那个小太阳下面，就那个电暖扇吧，电暖扇下面醒一下面放那里，然后我走出来以后，我发现那个放面那个盆子上面没有盖东西，然后什么都没有盖，这样如果你放那里晒的话，肯定上面皮要干掉的。然后我就去拿一个布吧，拿一个布给它盖起来。然后他说啥？他说要不你去教他写作业，要不你给我包饺子。然后就叮当了几句之后，我就在那里给闺女看着闺女写作业，然后就从昨天下午到现在。我们两个一句话都没有说，真是脾气实在是太大了。我们现在过去看一下，给他说一句，看他啥表情。走吧。还在这里写作业呢，教他。错别字应该把它改成什么？爸爸常常带我去天安门看升国旗。你看啊，看字儿。逗他一下。广场，滚！什么意外啊？不能逗，挠吧。那是哪一个呢？还挠吧，大大挠点。有点儿了，那你在下面找啊。老师不是让改了吗？你选哪一个对的？我选这个。看到没？还对我冲我笑了一下，应该是不怎么生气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拜拜，再见。